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是11月20号，现在是中午的11点40。哎呀，昨天晚上喝多了，早上起来。关键今天应该21不是？21吗？我说的是20吗？21，我说的是20。哦。啊，那就21。还宿醉的了。来，早上喝点白粥。吃点面包，吃俩煎鸡蛋。鸡蛋加的真背性。就 OK 了。吃完饭赶紧传视频啊！昨天的视频还没做呢。好了，开动。现在是云南勐腊县12点整的天气啊，太阳出来了。啊，这边完全出来了，你看那边，这边还欠缺点。这边的云还多点儿，看着没？但是只要是等的1点半左右，一丝儿云都没了，天上就。然后下午3点多就热得要命了。现在还好，现在车里也还好，也挺凉快的。好，我要上车喽。娟子啊。你这吃饭的摊子铺的有点过大了吧？啊，就是先挑里面的牛肉粒吃啊？哎呀，邋遢波姨，你看这吃饭吃的。哎呦，现在车里31度，开着呢那边。用湿电呀吧？那我就插个湿电。平时吧就下去了，但是我今天想在后面躺一会儿，后面太热了。把空调打开了，外头插着湿电呢，看着没？那白的那个就是湿电，插上湿电，然后带一带空调，我在后面躺会儿。开了吗，老公？哎，一开市电，它这个上面就不显示电量是吧？不显示，你正常在你家插，你还知道你家空调是多少度电了。这和那没关系，让它先运作运作。然后把那个电风扇有没有打开对流一下？把那个电扇打开对流一下，你坐在这儿也凉快嘛。东西开启了一点。我今天不舒服，想躺会儿嘛。昨天喝多了。但是幸亏这个酒，哎呀，不上头。我其实也挺累的。你看喝酒的人是不是可累了？哎呀，反正昨天晚上那是日落嘛。空调打开，然后这个对流一下。其实这个空调也不费电，我们平时用那个锂电的话，恒温了是700瓦左右。把我的手机拔了。西风啊，来下来，咱们要上床了。哇塞，风呜呜的就来了。这是最长的吗，老公？对啊。好，好。是的。不是，你再往后推，能不能推动了？是啊。然后把它打成斜度。是的。不是，打成这个斜度。哎，对。好，这就吹不着我了嘛，我就躺在空调底下了。坐那儿干啥呀？等一等啊，倒是能觉见有点凉风了。等一下再过去啊，西风。肯定开了个顶用。来，让老师说说这个空调啊，我们的使用频率。穿衣服。它不是使用频率，房车它这个空调，这个东西就是说啥了，就是利用价值并不高，但是一旦要需要它的时候，要没有它，这个房车就如同玩冬天一样，一下也待不了。
你想要是像海南那种天气，你要没空调，中午想睡会儿，可真是没办法。你就开啥电扇，开啥门窗，开啥换气扇都是白扯。咱玩了几年，1年多吧。严格的说，正儿八经的用过，它没有上过5次。有啊，在漳州咱就用了，起码每天用。这东西就是这，你像没有它真是没。但是其他地方就没用过。你要不去那种极端天气的情况下，真是暖风那是肯定得有车上，因为难免遇上要有阴雨天气，突然骤降温度。它虽然不结冰，但是车里头你们要没暖风可真的是。但是空调那个也可好用了，暖风。空调也好用，对，咱们空调本身这个大金空调确实不错，特别省电。但是正儿八经用它制热也用过，就是专门你要长时间驻车的也要没有外接电源的话，用它还是不现实。对，还是柴暖哎，降下来1度了。那你肯定嘛。成了30度了，哎呀，挺凉的这风。开的窗户，开的门子。对。之所以这个温度感觉。然后开的天窗，开的后门。好了，要睡觉去了。这个不是说那种特别吹的人皮肤紧的那个凉，开车一样嘛，开空调和窗户开凉。舒服啊！自然风配凉风，不错，睡球。27度，绝对舒服的温度。院子洗的，哎呀，太舒服了。然后睡得横七竖八的。媳妇，你咋不睡觉这么舒服啊？人家都睡觉，你不睡？习惯不了。你看那小子睡的，太舒服了，不冷不热啊。哎呀妈呀，这觉睡的5点半了啊！晚上喝口半汤吧，胃口还是不是很舒服。喝了酒有了功劳了。老公，我今天要香香的喝2大碗，好不好？还行啊。你喝，我拍你吗？你喝。不要。我喝的还行。我要说好喝，你不是又说网友又说我什么这那了？托吗？对呀。哎呀，不拍了，真好吃，喝呀。老公和大家拜拜。拜拜啥？拜拜，拍屁的拍。拜拜。